大家好，1分钟教会你阀门开关漏水，从阀杆这里往外冒水，像这样的情况呢，非常的好维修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先把这个蓝盘给拆掉，然后用钳子把这个螺丝拧下来。拆掉以后，很多的时候就是这个螺帽松了，它是一个压丝，如果它松了以后，就会从这里往外冒水。那这个时候，我们用扳手给紧一下，看到没？给拧紧一下都行了。如果拧紧了还是漏水，那么我们把这个螺帽呢拆掉。拆掉以后，很多的时候呢，就是这里往外冒的水。那么我们拿下来，这里有一个塑料的胶垫，这个胶垫呢密封不严了，我们怎么办？找点生料带，然后呢，把它拽断了，从中间分开，然后呢，缠到这个上面。你看，这个时候再把它拧上，这样就绣好了，它就不会再漏水了。然后呢，把它装上。朋友们，绣好了，非常简单，非常快速。希望这个视频可以帮到你，感谢观看，再见。